我可以实现你的愿望，但只能实现一个：是救治你弟弟的双腿，还是清除天下的疫病？需要你在二者之中做出选择。有人见尘埃，有人见山海。求愿者，你只有一次机会。清除疫病。 请大杀神大放慈悲，拯救苍生。好，我已将神力注入此诀，它可以帮你完成心愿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连你也要抛弃我？ 弟弟，对对你走开！你 <我 S 2> 骗我，你们都骗我。弟弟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，我恨你们，我恨你们所有人。 朋友，你为什么骗我？我没有骗你，你知道吗？我恨命运不公，他把一切美好的东西都给了你。每当我看到你的脸，我就无比厌恶我自己。 我是双生子，命运如此不同，为什么？不是的，十年前你就不应该救我，我就应该死在那个山上。你知道我有多羡慕你吗？你知道我多想成为你吗？弟弟，我不是你弟弟，一切都是假的。 一切都是虚情假意，一切都是不值得。既然命运对我如此不公，我便要扭转乾坤，改变命运。<noise> 我要你们忘记这里的一切。什么雪山神岛？ 什么神兽瑞丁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便是你们唯一的神。怎么会是这样的结局？这就是真相。齐无极至死也没明白，齐无双为什么会变成妖。齐无双至今也没明白，齐无极的良苦用心。原来这就是齐无双一直无法释怀的怨念。只有真正解开他心中怨念。 才能彻底消除巅峰谷的罪恶之源。你们口口声声说的罪，那我问问你，什么是罪恶？你们只在我身上看到了恶，却没有看到这个世界对我施加的罪。每一个嘲笑的面孔。 为一个冷酷的人，是他们把我拖入了深渊，他们才是罪恶的根源。齐无双，你的遭遇，我们都看到了，但就因为你的一丝怨念，五百年，生灵涂炭。<laughs> 好，这个天下对不起你，这些世人对不起你，但你的哥哥齐无极呢？ 他是这个世上对你最好的人，他是不是无辜的？你为什么要杀他？没有人是无辜的。他以为他在帮我，但他却让我更加憎恶自己。他所谓的善言善行，只不过让我对这个世界彻底失望。他知道我想要站起来，像个正常人一样，但到最后，他却抛弃了我。他从来没有抛弃过你。大山神说过，因果不空。那对齐无极而言，他要得到这样的果，他的因是什么？ 难道就因为他的善心，他就该被你杀死吗？我曾经真的以为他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，而他却把我唯一的机会拱手相让。<laughs> <laughs>